妈，小宝偷吃烤鸭，你看见没？哦，这吃了2块，你过来看。我看，你光吃头。对，他偷吃烤鸭了。你这个孩子嘛，真是吃屎。他不承认。哎呀，小胖，叫你这个孩子吃屎人，让你偷吃的。他不承认，吃2块。还喜欢吃，还喜欢吃，你看还喜欢吃。你看他还想吃，他心虚。你这孩子都不听话啊！哦，他不承认，我就不承认。哼，你又偷吃了。不洗家里了啊！奶奶不洗家里了啊！